各位网友大家好，今天是2020年7月29日。刚才谈到了解放军，现在再谈谈反腐败。中共这个反腐败啊，完全成了一个内斗的工具了，毫不掩饰啊。特别是统治的末期啊，在面临着这个内政外交的困境，特别是有可能发生的战争啊，所以说现在中南海的高官们这个非常担心呐、政敌一旦将来在非常时期啊，能够这个鼓动点什么事儿来啊，所以说非常的紧张。每天的媒体啊，包括新华社、人民日报啊，还有一些其他的媒体都在报道什么反腐败的消息，忽悠老百姓啊。你看今天新华社的报道什么呢？文化和旅游部党组副书记、副部长李新藻接受中央纪委国家建委的审查，哈，这是29号消息啊。讲到什么呢？就是副部级干部啊，级别也不低呀、但是这个人呢，他这个1984年到86年在财政部财科所工作，那么在这之前是中国社科院经济学博士研究生啊，然后在国家纪委工作，94年开始到了那个贵州了，不是贵州，桂林啊，广西壮族自治区，在那工作，一直工作到14年啊，11年担任商务部副部长，然后到了又到了14年到了文化旅游部这个副部长等等吧，现在被拿下了啊。这个没有仔细的研究究竟是什么原因，我估计搞不好是不是因为和广西啊原先被拿下那些高官之间啊，他们是一些利益集团的、也很难讲啊。但是另一条消息呢，你再看人民网啊，7月29号同样一天报道什么呢？北京市经济和信息化局党组书记、局长王刚接受调查了。这是一条消息啊，这很有意思。这消息不断，反腐败抓的都是呢，不是大老虎也是中老虎啊。这个小老虎已经没有多少人感兴趣了。自从这个18大，这个王岐山担任总这个纪委书记以来啊，这个大老虎啊，就中组部管的干部，那抓的都是数百人呐、这个的确是空前的，越抓越多啊，这是非常不正常的。那么王刚呢是什么呢？北京市经济和信息化局党组书记、局长。那么根据他的简历呢，这个人呢、他这个是辽宁锦溪人啊，91年啊加入了，就上了共产党这条贼船了啊。然后呢，是2000年1月到2001年2月，北京市委组织部办公室副处级秘书、正处级秘书等等等等啊，一直在北京干到昌平这个区委书记，2003年、然后再往下宣武区啊，最后顺义区。顺义区呢是在2010年6月到2010年7月任北京顺义区委副书记，然后就是什么区长啊，最后啊这个在18年担任顺义区委书记了。那么18年以后呢，到北京信息化这个经济和信息化委员会党组书记，一直到这个就现在为止啊，忽然间被拿下呀。你仔细研究一下，我认为啊，我推测啊，还是和这个官员内斗有关系。为什么呢？你想有一个人这个非常重要啊，现在人们都已经把他淡忘了，也就是政治新星孙政才。这孙政才可以这样讲吧，在中共党内攀升这个金字塔这顶尖啊，就差一步，接着掉下万丈的悬崖了。这个中国这些老百姓啊，特别容易遗忘啊，因为抓的贪官太多了，有些抓完之后关到秦城里，共产党决策层啊算是完成任务了，这个人们也就啊开始关注那些新被抓的了，因为这个官员这个走马灯一样的。不断的抓，不断的提升啊，大家都变得这个疲劳了哈。那么孙政才呢，我们知道他曾经在北京市委啊
就工作了很长一段时间。根据网络的消息，那是从97年开始一直到2000年啊，这个石正才在北京这个市里基层这个工作呀，39岁成为常委了。那时候据说那时候还搞了一点好像党内的这个民主选举的空间稍微放松了一点，算是搞这个民主推荐，搞差额选举啊，好像石正才就上去了。他历任两位啊这个书记，一个是贾庆林，一个是刘奇，也历任两位这个市长，一个是孟学农，一个是王岐山。但是根据网络消息讲呢，之所以最后他中箭落马，就是因为在那个时候就得罪了这个王岐山了。王岐山是他的政敌呀，所以王岐山当了这个中纪委书记以后，那肯定把这个搞腐败这个就放大镜啊，那照射着这个孙政才啊。就再加上那段时间刚好也是孙政才确实是倒霉啊，那个期间这个郭文贵刚刚是跑到海外来了，在一次这个爆料当中，那是以凌人肉麻这个口吻呢吹嘘这个孙中才是天才啊，怎么样怎么样，吹嘘了一通，结果呢话音刚落，这个孙中才就被抓起来了。那当然抓了孙中才啊，这里原因很多呀，最主要还是什么呢？还是权力斗争的，也就是王岐山为首的啊，认为这个孙中才就不可靠啊，一旦上去以后很可能就出现这个问题。一个问题是什么呢？他防止孙中才用反腐败的立宪来整肃自己，因为王岐山本身也并非清官啊，根据这个郭文贵的爆料也是透露了很多王岐山家族的问题。即使这些事情是万分之一是真实的，那也是大老虎了，是不是？抓谁不抓谁，那全看你的保护伞有多么高啊，多么大呀，多么可靠。这是一个个人的原因的个人恩怨问题啊。还有一个什么问题呢？这个孙政才，你研究他的这个历史啊，他这个当官的历史，他在2010年的时候，在这个吉林当书记的时候，搞过什么呢？这个在党内这个民主选举这方面，可以这样讲，力度最大的一次了。也就是什么呢？2010年11月份在吉林省搞什么人事制度改革，坦率讲就是党内民主呗，还是党员领导干部，但是不是指定的啊，不是这个等额选举、差额选举，还通过人民日报和这个新华社啊发布了这个消息啊，要选10位啊这个副厅级干部，然后面向都是候选人的84个候选人，你说84个当中选10个，这个应该讲是在中共党内就是了不得一件事儿了，而且呢还面向海内外啊招聘粮，这个面向海内外啊就是这个有意愿要当官的啊2万人，要选呢1262个厅级、处级、科级干部。你想这个力度有多大呀、啊？那对中共这种政治体制是很大的冲击啊！所以说，就王岐山是坚决要维护这个中共的这个一党执政的体制啊。那习近平更要搞个人独裁，那肯定对这个孙中山就不放心了。这是两点更重要的原因啊！所以说，2017年春节过后，这个习近平就跑到这个重庆去了，去这个。视察呀，那么现在看来他睡不着觉的原因就是什么呢？那个地方需要什么？需要回头看的。现在我们回放过去这些中共这些官媒的就报道哈，就中纪委在2017年2月份的时候，中央巡视组搞这回头看的目标就盯着这个孙中才。那么后来这个给孙中才强加了一些罪名哈，那么当然毫无疑问腐败问题人人都有啊，由于这种政治体制怎么能不腐败呢，是不是啊？孙中才39岁就成为这个北京区的这个常委的秘书长了。然后呢这个温家宝又非常重视他，这个2006年担任农业部长了，43岁啊，当成一个政治明星来培养。而且呢2012年11月15号这个政治局啊这个进入这个政治局啊，接任这个重庆这个市委书记，接掌了这个剥下来留下的烂摊子啊。那当然在这之前
张德江却暂时担任了半年时间呢。孙政才没有什么创新思维啊，用这种说五个功能区取代了薄熙来的五个重庆，换汤不换肉，有啊，也没有什么大的这个能力啊。但是应当肯定，他在2010年这个在吉林省搞这个人事制度改革啊，应该讲是在胡温的支持下，我认为还是有一些这个进步的这个意义啊。但是换汤不换药啊，由于孙政才这个仕途这个轨迹啊，你看这个从这个顺义啊，这个地方，顺义县这个地方，后来叫顺义区发展起来，那毫无疑问，刚才讲到这位叫王刚的啊，今天抓捕这位官员，那一定是什么？是这个孙政才的马仔呀、啊，这才是关键啊，是我今天重点要讲的。也就这位叫这个王刚的哈、啊，这个当年呢，在这个地方，在北京市啊，肯定是比较年轻的时候啊，就认识这个孙政才，他们的关系就不错，说不定受到他这个重用和提拔一级一级的哈、啊，不论是到这个昌平区啊，去担任职务，还是宣武区，还是顺义区，我相信那时候都是孙政才这个仕途如日中天的时候，肯定要关照啊，要重用自己的这些嫡系啊。这个即使这个孙政才不主动的，就是说关照他，那作为下级，这王刚能盘上那个这个孙政才，那都是梦寐以求的，这是官场的通病啊。所以说，后来这个孙政才我们知道，就不用去重复了。那么中共的这个官方啊，抓住他的经济上的这个把柄啊，把柄抓的很多啊。其中主要讲到什么？他这个在这个任职啊，这个各个阶段啊，都存在着这个腐败的问题啊。根据网络的消息啊，其中还讲到什么呢？讲到了他这个拥有这个多名的这个情妇啊等等啊。这个媒体报道说他有四名情妇啊，其中这个有两位还是商人，就非常有钱的这个富婆啊，大老板啊，一个是刘丰洲，一个是叫黄素芝。说刘丰洲还是这个98年的时候，在孙政才担任这个北京顺义区区长的时候，他就认识他了。他创办一个公司啊，叫千手果汁果蔬制品有限公司。那么这个黄素芝呢，那更是这个了得啊，是一个这个在英国曾经读书的留学生啊。说这个人也是创办一个公司啊，搞那种移动支付的生意啊，生意做得更大啊等等。总之这些通病啊，在这个官员身上呢都是有啊，但是如果没有内斗这个问题啊，恐怕也不会拿这个孙政才说事啊。主要的目的是扫除这个政治障碍。那同样的，像王刚这样的跟随他啊，那肯定这个蔡奇是惦记着他。你像蔡奇现在每天想的事是怎么能够维护这个一尊的统治。因为什么？蔡奇这个三级跳，你想没有任何的这个资历啊，既不是政治局委员，既不是中委的这个候补委员，也不是委员，一下进了政治局的，你想又是北京市委一把手，那真是非常高兴。那他肯定回报领导的办法就是什么呢？打击政敌，不择手段。所以为什么会发生这个任大炮的一个案件，和这有关系啊。他绝对不能容忍就是什么呢？这个任何人挑战这个一尊的权威啊。那么任志强的公司在他这个范围之内啊，而且是个国营的这个房地产公司，那肯定了，既然你骂这个一尊，这个肯定要把你拿下啊。所以说给你寻找什么罪名，对他们来讲易如反掌，就是如同对待这个刚才讲到这个啊信息，这个刚才讲到这个北京市一位这个地方官啊，这个那肯定的要找到他们的腐败问题啊，下一个令在他的范围之内，那么呢北京市的纪委就监察委都是一家人啊，对这个北京市啊经济和信息化区党组书记还是局长，还是这个市里的国防科工委的主任，就王刚啊进行调查。那么顺着他以前干过这些领域啊，你想他在这个昌平区当这个副书记的期间有没有腐败啊，可以查找。然后呢宣武区呢，然后顺义区，你想这些区都是一些
和其他城市比较，那都是大区的，管的人很多，里面都有很多的企业，国营企业、民营企业，方方面面。那么很容易啊，这个在制度性这种腐败的条件下出现问题。你想权力那么大，那个请客送礼啊，这个权钱交易、权色交易，几乎每个人都有，就看抓不抓。所以说，既然你是这个孙中山的嫡系，那蔡奇肯定不放心，整天惦记着啊。这个而且在现在这个危难的时刻啊，千万不能让这样的人存在下去啊！一旦是这个在南海或者在台海发生军事冲突，这个一孙这个下令部队在打仗打败了的话，那可能在党内，即使共产党不倒的话，党内这个对立派那胡春华、李克强就会这个乘势而起哈、啊，这个对他们进行这个处理哈、啊，这个说不定把权力最高权领导权拿到手里，到那时候他可能像这样王刚呢就成为人物了，所以说蔡奇要打一个提前量。在这个危机有可能发生的情况下，加速这内斗啊，速度啊，赶快啊，这个清理这个阵地啊，这就如同什么？如同与此同时，你看内蒙古反腐败抓的倒查腐败20年啊，把这个胡春华的嫡系抓了，那是一大批呀、啊。你再看吉林省也是这样啊，也抓了好多，都是过去孙中山重用过的，或者是刚才谈到的，也就是。就选拔这42位啊，这个副厅级干部，我估计很多人可能都已经落马了啊。那么此外还有其他的派系啊，这个江泽民的派系啊，这个共青团派派系里边的其他官员，分布在31个省市自治区啊，都会从成为什么呢？内部权斗的这个牺牲品啊。那当然，从蔡奇这个角度来讲，一孙的角度来讲，想巩固权力啊，但其实由于内斗啊，反倒消耗了他们的这个仅存的啊一点点啊这个好的东西，陷入了这种什么呢？这个麻烦当中啊，互相这个缠斗残杀的麻烦当中啊，也加速了啊中共一种灭亡啊，这也是一种就必然历史的必然啊。那么今天呢？读报点评节目到此结束了，非常感谢广大网友的收看，谢谢，再见。